事情的起因是这样的：今天开了把月亮河的自定义，然后我发现了个小彩蛋，其实也不算是彩蛋，估计很多人都知道了，单纯想分享一下。此视频有些阴间，胆小慎入。各位觉得恐怖吗？我觉得还是挺可怕的。HHC， 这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的记得点赞加订阅啊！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